大家好，宠粉的姨太又来了。爸爸去哪儿从2013年10月开播，不知不觉间已经过去了9年。9年过去，曾经在节目里天真活泼的萌娃们也长成了一个邻家少女或少年。他们有人从内向变得活泼，有人追随着父亲的脚步，有人成为了导演，还有人14岁早恋，有人遭遇了校园暴力，现状各不相同。今天姨太就带大家看看爸爸去哪儿萌娃们的现状吧。多多是爸爸去哪儿第二季中年龄最大的一个孩子，相比于其他的小孩子来说，多多无论是在哪方面都要比别人略显成熟一些。他的懂事和贴心一直是观众们为之称赞的对象。节目结束之后，黄多多并没有因此退出大家的视线，反而经常在社交平台上分享日常。到现在9年过去，多多也在不知不觉间长成了一位妙龄少女。正处于青春期的她开始学着让自己变得更加精致，化妆、染头还有打耳洞等等。她的举动让一些人感到不理解，他们认为这样的事情和自己10几岁的年龄相违背。但是多多用实力向许多人证明，其实追求美丽和努力上进是互不影响的。黄多多10岁开始为英文动画配音，和国外知名导演用英文交流，一点儿都不会卡壳。而现在的他更是摇身一变成了一名导演。2022年3月，他自导自演的作品演出圆满成功。多多在社交平台上为其发表感言，从他的文笔中不难看出他对于作品的上心和重视。从一名稚气的女孩转身成为了一名小导演，少不了的是他自身的努力和对于每一件事物的专心负责。正如他在节目上照顾年纪小的弟弟妹妹一样，现在也在用心照顾着他每一个爱好和兴趣。天天作为爸爸去哪儿第一季的老嘉宾，和父亲张亮为观众们带来了无穷无尽的笑点。天天在长大后遗传了父亲的优良条件，他开始跟随着父亲的步伐，经常出席在一些走秀活动上，走起模特步来仿佛还能看到张亮的影子。之前天天在社交平台上公布了和女友的照片，一瞬间引起热议。很多人认为天天才14岁，正是努力学习的年龄，不应该被其他事情影响。还有人称天天女朋友打扮过于早熟，两个人看上去不太合适，许多人对此发表看法。但是这件事最终在张亮的回应中落下帷幕，虽然没有太多的回应，但是句句在理，句句负责。更有细心的网友发现，前几天 IP 地址还在日本的张亮，现在已经是在北京了。看来天天这一次是逃不了张亮的促膝长谈了。费曼性格自小就比较内向，在节目中也是相处很久之后才和其他的小朋友们玩到一块儿。但是随着年龄慢慢变大，费曼的性格也逐渐开始变得外向，甚至会经常在网络上和粉丝们互动。但是在几年前，费曼的爸爸吴镇宇曾在一档访谈节目上说道，费曼曾经在学校被其他的小孩子欺负，被打到面部淤青，回到家后也不敢和我们家长讲。提到费曼，吴镇宇表示非常的痛心，或许他认为是他常年忙于工作，才导致让孩子受到这样的伤害，却不知道该如何反抗。在身边人的陪伴下，费曼已经逐渐忘却了那段黑暗的时光。现在的他完全变成了一个中二少年，甚至在网络上成为了吴镇宇的黑粉头子。或许相比于现实的世界，他在网络上会更加的有归属感吧。田雨橙、孙蝶在节目中给大家的印象就是大家闺秀，她被称为风一样的女子，坚强好胜的性格收获了不少观众的好感。无论是做体力活还是集体活动，她总能跑在最前面，做最积极的那一个。节目结束之中，他和天天在线下的互动也让很多人感到非常的甜蜜。和其他人不同的是，孙蝶在节目结束之后并没有选择继续在演艺圈，而是回归到了正常的生活。相比于活在大荧幕上，孙蝶更想要的是追求父亲的步伐，成为一名优秀的运动员。他从小便开始接触各项运动，田亮看见女儿身上的天赋之后，也开始着重培养她的运动能力。孙蝶从那时开始每天接受专业的训练，还经常拉着田亮出去跑步打球。在成长过程中，他的标枪和跑步甚至还在世界级比赛上获得了名次。
如今几年过去，他的身高已经快要超过田亮，标准的运动员身材。森蝶不化妆不打扮，一心投入在喜欢的兴趣爱好上，看起来是如此的活力满满，也预祝他可以在今年的网球比赛中取得好成绩。贝尔在节目中的无邪与天真曾经也是让很多人十分有好感，他的性格非常的软萌，做事也很招人喜欢，可以说是人间天使般的存在。当他紧紧跟在费曼的后面念佛经的时候，曾经让多少人为之捧腹大笑。不仅如此，他在节目上的歌声也是非常的甜美，带着稚气的童声，仿佛可以在一瞬间治愈所有的不开心。贝尔在长大以后经常在社交平台上发表一些自弹自唱的作品，不难看出他在音乐上的天赋真的很深厚。除了在才艺上有很大的天赋之外，贝尔在长大后还遗传了母亲的颜值和父亲的大长腿。都说女大十八变，贝尔真的越变越美了。王诗龄在《爸爸去哪儿》上长期属于可爱担当的那一种，那种发自内心的童真曾经治愈了不少观众。节目结束之后，他并没有因为节目的热度下降而消失在大众的视线中，反而经常出现在热搜榜上。这其中最大的一点原因就是他母亲李湘的富养理念。王诗龄在很小的时候穿着就都是大牌衣服，甚至背着的也都是几万十几万的包。不仅如此，他上的学校仅一年的学费就要25万元，这还仅仅是小学。很多网友们感到不理解，从小就这样养着孩子真的是正确的吗？不过因为这种教育方式的影响，让王诗龄的性格变得很自信阳光。如今快十年过去，她已经从当初那个小公主变成了一位初出茅庐的画家。不得不说，王诗龄在艺术上的天赋遗传了她的爷爷，他画的花园直接获得了卢浮宫的巡展资格，这让很多孩子感到十分羡慕。对于王诗龄来讲也是一个肯定，祝愿他在艺术道路上能走得长远，做不一样的烟花。石头在《爸爸去哪儿》第一季中和多多的定位是一样的，在同龄的孩子里面都扮演着长辈的角色，他的实际年龄比其他的孩子要大一点，在心理上看起来也比较成熟。在其他人面前客客气气的他，在父亲面前却始终喜欢反抗，或许是遗传了父亲郭涛的性格，两人在做事方面有着很大的相似点，也因此在生活中有很大的冲突。如今九年过去，曾经那个在节目中活泼仗义的小石头已经成长成了大石头。2021年，郭涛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一家人的照片，在照片中石头的身高已经即将超过郭涛的身高，甚至背起郭涛也不在话下。长大之后的他仿佛多了一些成熟，曾经的稚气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我没有胖嘟嘟，只是我的肉很多。当初 Grace 在节目上说出这句话的时候，多少观众的心跟着化了。娃娃脸加上可爱的语录，让 Grace 在一瞬间涨粉无数。随着节目的结束，甚至还有一些云养娃的粉丝们纷纷呼吁着曹格开通一个记录哥哥姐姐的账号。Grace 在节目结束后逐渐消失在大家的视线中，他给大家带来的回忆逐渐被时间冲刷。当他再出现在大众的视线中时，已经出落成一位亭亭玉立的大姑娘，脸上的稚气逐渐褪去，身材也开始向她的模特母亲靠齐。2022年1月， Grace 的母亲晒出了母女的合照，照片中的 Grace 已经变成了一位长腿美女，且十分有气质，但娃娃脸的特征还依然是那么明显。小泡芙软糯的萝莉音让在座所有人的心都快要被萌化，就连霍思燕也曾说过，小泡芙简直是我梦中的儿媳。小泡芙刚到节目组的时候对周围的一切充满着好奇，陈小春看到小泡芙之后对她和亲儿子简直是两种待遇。与此同时，对小泡芙更加痴迷的还有霍思燕。当时霍思燕十分喜欢小泡芙，但曾说过要让小泡芙当自己未来的儿媳妇。小泡芙虽然被很多人宠溺着，但并没有因此而变得骄纵，她的性格纯真善良也是给她加分的点。如今小泡芙已经9岁，脸上的婴儿肥逐渐褪去，甚至还长出了双眼皮，和之前的可爱相比，现在的她多了一些甜美和秀气。她和她的刘畊宏一样都热爱着健身，看来保持好身材现在从娃娃时期就已经开始内卷了。嗯哼在《爸爸去哪儿》节目中可以说是最带人气的独一个，
当他刚参加《爸爸去哪儿》时，呼声在网络上是最高的。在节目开播后，恩哼对每个妹妹都十分的热情。尽管如此，大家还是不难看出他对小泡芙的喜欢要远超于常人。刘畊宏带着小泡芙出门的时候，经常能看见恩哼已经守在家门口，等待和小泡芙说早安。甚至在看皮影戏的时候，恩哼还会以害怕虫子为借口，全程黏在小泡芙身上。恩哼的各种有趣的事情给爸爸去哪儿带来了不少的欢乐。如今几年过去，恩哼已经不经常出现在大众的视线中，反而回归到正常生活。再见到他时，他的身高已经开始猛长，脸上的幼稚也少了几分，逐渐长成了一个真正的男子汉。且与爸爸去哪儿从第一季到第五季，每一季为我们带来了不一样的欢乐。这些孩子用最快乐最美好的童年时光，为我们的生活渲染成美好的色彩。无论是一名星二代，还是做一名为国争光的运动员，都希望他们能够坚守自己的初心。不管是哪一种行业，都祝愿他们能用最真实热血的内心谱写下最华丽的诗章。关于爸爸去哪儿萌娃现状的小伙伴们还有什么补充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与仪态进行互动哦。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喜欢四姨太的视频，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四姨太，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内容哦。